今天茄子不一样的吃法，它来了。茄子去皮，今天把茄子切成块，茄子洗一下，加点淀粉。好，锅中放油，油温达到5至6成热，开始下茄子。要慢火把它炸透。好，现在茄子已炸好，来锅中放糖。好，这个火候下入茄子，加入芝麻，这道茄子芝麻丸已经做完。